又是一个新的星期天，我们来到主的家中，我们感谢主。我们还没有开始之前，来读一节圣经，诗篇104:31，愿耶和华的荣耀存到永远，愿耶和华取悦自己所造的。是的，当我们目睹世界，我们看到神奇妙的作为。我们心不是想神你成就愿这个地永远长存你成就我自己所到的，我们乃是愿神的荣耀存到永远。感谢主，因为耶和华喜悦他自己所造的他知道一切受造之物，我们知道一切受造的植物都出于神，乃是要彰显神的荣耀。好，我们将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的神，我们来做一个祷告。阿爸父神，我们再次以一颗谦卑的心来到主你的面前，我们围着我们生命所有的一切献上感恩。因为主啊，你让我们知道我们的受造奇妙可畏。主啊，感谢你爱我们，感谢你赐下你的儿子耶稣基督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让我们得以和你恢复关系。主，我们感谢你在创世之前拣选了我们成为属你的。主啊，我们心里好多的感谢不能用我们的言语来说出，但是让我们以我们的生命，以我们的口来发出对你一切的赞美。感谢你，我们将今天的聚会从领事的、正道的、领圣餐的到见证都交托到主你的圣手，求主你的灵来引领，也在我们的当中应许赐福我们每一个口说的、耳听的都能够得着祝福。感谢你，我们将今天的时间恭敬交托，乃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好，我们欢迎今天我们的青少年组来到我们的当中，一起欢迎我们的小小哥哥、小姐姐们，我们欢迎他们，感谢主把他们带到我们当中来，和我们一起敬拜主。Yeah.
Amen.
在你身上，在你家庭，你的后代，直到千代，直到万代，世世代代，世世代代，看得很贵，在你身上，你的家人，你的后代，直到千代，直到万代，世世代代，世世代代，他们亲近，与你同行。最后一首祝福第一段。
现实啊，
很残酷的一个现实，就是你会老眼昏花，对吗？所以这个话题呢是很适合的，因为基本上除了刚才那几个年轻人，他当然还有一些也站上来都是年轻人的，可是我们一直会面对那个退化，发生退化的那个情况。好，感谢主啊，再一次感谢上啊，感谢上帝教会有这个机会能够重新的到未来啊，跟大家来啊分享啊。在不久之前，因为我刚才想问一下，你们平常的礼拜天主事都是年轻人来带吗？我就有经验，那我是有福的。平常都是你们自己带吗？是。所以今天就注入了一些心血进来。每个月的第五个礼拜。哦，他们会来。跟教会讲，给他们多一点机会哦，让他们站上来。年轻人是要机会啊！当然，他们唱的歌呢，对于我们这一辈的人来讲呢，可能你比较大声的，就是那个阿妹、阿妹、阿妹，其他的你就唱得很小声。然后其他的歌词呢，你有一点跟不上，因为年轻人的歌的话比较快一点，是不是这样的？我希望我的感受跟你们一样啊！对，老黑啊。这样就没有问题了。昨天我女儿回来，已经一点多了，她就很兴奋啊，就那个手机给我看，看，她很兴奋。她昨天参加了一个叫做什么 ，Second，你们有去啊？你们都是那帮人啊，就是说，所以是很兴奋，是不是？我看只做那个。手机上这个鼓手是马瑟来的，马瑟，哇，那乒乓乒乓乒乓，开始跟我讲，他讲得很兴奋，他讲最后那个马瑟原本要讲到的，对不对？他讲也不讲到了，就直接整场就是我去，那年轻人就是，哇，每个人那边跳到，他讲如果你听那个歌的话，你以为你在夜总会，你知道吗？当然。你要回应这个时代，因为这个是他们的时代。那年轻人呢，也要学习适应我们的时代，因为圣经从来没有变过，圣经也不会因为时代不同，它去修改，它没有修改一样。但是，所以年轻人很讨厌我们，这不是我的讲的。年轻人很不喜欢啊，我们讲那句想当年啊，就是我们要把那个想当年，或者是以前啊，我安装安装安装啊，怎么样？他们不喜欢。但是我们呢，又很少呢打开耳朵去听他们的东西。所以呢，昨天我女儿跟我讲的什么呢？我说因为我也基本上我也不懂要怎么回应。对他们来讲，这是一个很兴奋的事情。但是我真的，我没有参加过这么样夸张的一个，是敬拜会吗？算是一个敬拜的，或者是一个特别的机会。从澳洲来的是不是？应该是从澳洲来的，来个团队，非常的棒。那。也让到呢，也使到呢，年轻人有一个梦想，啊，比如说有一天我也可不可以站在那个台上，有一个啊，不是一个full time的工作来的，但是你能够在那个场合去敬拜神，去经历上帝的同在。刚才站在那两个姐妹，其实他们的声音是很稳的。唱得非常好，唱得很稳，所以呢就会啊给你们多一点机会。你们是受尽中文教育吗？完全没有，还是六年都没有？没有。那华语怎么写来的？没有，我是华侨，然后华侨，中学有华侨吗？都有华侨吗？他们两个是读到一半，总教读到一半啊，他们读到一半。那你们的中文是用来拼音吗？
出来。好，不好意思，各位啊，我就是我们一家人嘛，哦，就是谈谈天没问题嘛，就把一个戏啊 ，OK， 各位是要给年轻人多一点机会，因为我在二十年前我在讲台的时候呢，我就告诉我的教会，那时候我的女儿呢才应该六七岁吧，我说教会，你们有没有眼睛，属灵的眼睛看到有一天这一班的小孩子，他们要站在门口做招待，他们要站在讲台那边呢来服侍上帝。那真的我们就是在看到呢，教会要给他们机会，给他们栽培。然后那个二十多年前的那帮年轻人，他们真的是站起来了，他们是真的是站在上帝的面前呢去服侍。哦，这个是一个。你不要以为它是一个理所当然的东西，如果你不喂养，你不给他们机会的话呢，他们会流失的。啊，他们啊，如果不在教会的话呢，他们不懂参加什么会的。啊，很多会，外面有很多会，啊，这个社会有很多会让他们参加的。如果教会不能够留住他们，不能够给他们机会的话，就是一个啊，在教会里面呢不应该发生的事情。啊，所以。不断的改变，不断的进步，但是我在想 ，DNCC 是一个很有活力的教会的啊，失踪人谈的人，我们需要更多的机会，更多的努力啊，更多的参与啊。好，在几个月前吧，应该有一个很出名的歌星明星叫做 Coco 的歌星，发生什么事情？自杀，自杀。突然间整个社会吓到了，对不对？不过你们为什么去自杀呢？一个他到底为了什么原因自杀？因为这他不是因为没有钱才会跑去跳楼。NCO 的时候啊，很多人因为没有钱啊，经济上出现问题啊，然后自杀。但是不过你们呢，他一个这么著名的人，有名有利，对不对？有钱，讲钱，讲名声有成。那为什么突然间一个这样子正常一个人一个让社会让很多人都很羡慕的一个人，为什么会突然间了结了自己的生活？后来呢，我发现到。原来是有一个叫做什么忧郁症啊，这个是前几天的《星洲日报》啊，《星洲日报》我才发现到原来有一个忧郁症呢，叫做微笑忧郁症。哎，为什么会有一个微笑的忧郁症？原来他在人的面前是很阳光的，是没有任何事情。因为他是一个公众人物，所以他更加的要装得很强，遇到任何的挫折打击他都要微笑，还是他要保持那个公众的形象。所以呢，有一个这样的名字出来叫做微笑忧郁症。是的，你会觉得很矛盾嘛，对不对？很矛盾，忧郁就是忧郁了，忧郁的人那你还会微笑，对吧？忧郁的人就是什么时候跑去跳楼自杀，然后什么时候发癫，你不知道。但是这个叫做微笑，所以你在两个微笑跟忧郁的话呢，是一个很强烈的一个对比来的。但是它真的是一个对等啊。所以你看，世界卫生组织的研究表明呢，平均每100个人就有3个人患上抑郁症，100个就是30个有一个，不懂是谁啊？就是很普遍的，就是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那如果你要讲忧郁症的话呢，那是一个很阔的一个话题的。我在讲这个话题的时候呢，真的是太多太多的资料啊，特别是我对心理学非常的有兴趣，
我在读神学的时候呢，我的心理学是拿最高分的，有一个同学呢一直在跟我竞争分数，结果呢他很多分数都已经够我，只是心理学他输了，输了给我，他就很不甘愿，没有可能，没有可能会输，所以我是很喜欢心理学，包括我的女儿他选的科系，他都告诉我，他说好吧，因为你每次在谈论很多关于心理学的东西，你都装上很多心理学的书，所以呢，他也告诉我说，他说我也受到你的影响，会对这些东西很有兴趣，所以他开始像现在读的是儿童心理，儿童心理啊，所以太多的资料，我要告诉你的就是太多的资料，所以呢，今天我会 focus 在这里，我要 focus 的是。我们怎么去看在圣经里面对这个忧郁来怎么来看啊？所以呢，在路加福音第十二章有一段经文，路加福音第十二章第二十二到三十一节，来我来读一次啊。耶稣又对门徒说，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因为生命是你饮食，身体是你衣裳。二十四节，你想乌鸦也不种也不收，也没有仓也没有库，神赏却养活它，你们比飞鸟是何等的贵重呢？你们哪一个人用私利使受税压加多一刻呢？这最小的事你们尚且不能做，为什么还忧虑其余的事呢？这是七节。你想百合花怎么长起来，它也不劳苦也不繁衍，然而我告诉你们，就是所罗门极荣华的时候，他所穿戴的还不如这花一朵呢。你们这小信的人啊，野地里的蒲草今天还在，明天就堆丢在土里，神才给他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呢？这是九节。你们不要求吃什么喝什么，也不要挂心。三十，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必须用这些东西，你们的父是知道的。你们只要求他的国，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的。一段这样的一个经文呢，是在出现在路加福音的十二章。那之所以会出现这段经文呢，是要追究到更上面的几节的经文。所以呢，这段耶稣呢会突然间告诉他们这一段的经文。所以当你看到耶稣又对他们说，这是第二次、第三次可能第四次。这个又的意思呢，代表之前已经有讲过了很多的话了。OK 啊，所以呢，或者我们从第十三节呢那边就可以看到，他讲众人众。有一个人对耶稣说，夫子，请你吩咐我的兄长和我分开家业。从第十三节那边开始，有一个人呢跑来找耶稣说，夫子，帮忙做个中间人或者见证人，来帮我呢跟我的兄长呢分开家业，要分家产啊，这个是一个我们中国人是最早的父亲还在不在？应该不在，但是很矛盾的。如果不在的话呢，这个家业呢应该早已经分了，而且长子呢要得到更多的产业。但如果那父亲还在的话呢，这个人呢，那你有什么资格叫耶稣呢来问他们分那个家产？所以呢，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情况。你只能够推测呢，可能呢，这个家庭呢出现的那个家庭的纠纷，财产怎么分？有三间屋子，一间是空洞，一间是房门，一间是排屋，有三个儿子，你要买哪一间？没有理由你买房门的嘛，对不对？空洞跟排屋都要抢一轮的，可能是出现这样的问题，所以呢。耶稣呢，才从第十三节之后呢，一直讲下来呢，就是那个分家还有家产的问题。特别犹太人他们也是同样的父亲还在的时候，不
可以分啊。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啊、耶稣在讲二十二节开始的这一段经文开始。有的、啊、然后呢在第、我们如果再继续看下去，因为经文太长了，所以呢基本上呢就是说耶稣呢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呢就是说、你们要谨慎自守啦，免去一切的贪心，因为人的生命不在乎家道丰富。然后呢就讲了一个比喻啦，把一个财主变成丰富，然后呢他就想哇、哦、这么多钱这么多的货物，然后我要怎么处理，还要建一个仓库，然后把我的钱收，把我的那些、东西收起来，把我的财产收起来。然后呢耶稣呢就讲了啊，你神却对他说，无知的人啊，今夜必要你的灵魂，你所预备的要归谁呢？凡为自己积财在神面前却不富足的也是这样、所以呢才会有这段话。那个人耶稣说，你要来找我帮你分家业，到底谁给我这个钱给你？然后你们以为你们拥有的就能够满足吗？你觉得你能够把这个东西收藏的到什么时候呢？如果今夜你就失去了生命，然后这些东西归给谁呢？所以呢才会有这一段的经文啊。所以呢耶稣说，不要为生命忧虑，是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那我们讲耶稣说不要忧虑，他到底是要不要忧虑呢？再说呢现在有没有开始忧虑？如果现在开始外面乌云满布了啊，要下雨了，你们第一个想到什么？衣服还没有收、晒在里面的那衣服还没有收，但是你就整个人，这个牧师讲什么你也不知道了，你是在想哇，早上应该不要去其他，为什么要去晒衣服呢？因为我常常面对这个问题，我家离开教会很近嘛，所以每次出门的时候呢，我太太就会把衣服推出去晒，然后有时候她还问我，她说你看会不会下雨啊？我说先知吧，会先知。就知道会不会下雨？你问过我，我不知道，因为很危险的，你不能够回答的这个问题，知道吗？你回答会下雨，等下如果没有下雨呢，我就中了了。不是，如果我回答不会下雨呢，等下下雨怎么办？所以你回答下雨也是，回答不下雨也是，所以怎么办？就买一个烘干机了，放在家里就不用担心了，你不用去忧虑到底太阳会不会出来，还是雨水会不会降下来啊？这个问题呢，就是常常在忧虑的啊。当然，这样的东西不能够把它归纳成为忧郁症啊，不要以为啊，这样就会有忧郁症，这样就每个人基本上都会有忧郁症啊。圣经怎么看啊？然后呢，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忧郁啊？忧郁呢？在希腊文呢，它含有分开、裂开、撕裂的意思，啊，这就说明了忧郁对人呢有害的忧郁啊。忧郁原来的用意是关注未来，而是现在所关注的是那些无法掌控的事啊。我们还没有看到它任何好处的时候呢，我们已经被这个忧郁撕裂了。你知道撕裂？撕开或者分开，是一个魔鬼撒旦一直在放下来的那个炸弹，他要我们跟耶稣分开分裂，透过罪，透过人的不和，透过关系上的啊，透过纠纷，通过很多很多的手段呢，他一个重要的目的呢，就是要达成这个目的，
所以呢，你可以想象呢，忧虑呢，对一个基督徒来讲呢，是多么的啊重要的一个课题来的啊。所以你看，不要忧虑呢，是主耶稣给我们的命令。因为呢，你忧虑呢，你其实是违背命令的，违背命令。因为耶稣讲了，你不要忧虑。圣经里面太多的经文在讲，叫你不要忧虑。因为人一忧虑的时候呢，你就离开神了。越来越远，你不会再去依靠什么啊。所以呢，说的严厉一点呢，就是犯罪啊。而忧虑你最常见的就是你的胃痒啊，一个胃不好，一个忧虑呢，长期在忧虑里头，一定会得胃病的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忧虑呢，显示你不信任上帝。你没有办法站在上帝的面前去服侍啊！忧虑呢，就是有罪产生啊！我不要讲犯罪啊，忧虑就是犯罪，就在里面忧虑。不要讲忧虑呢，其实就是有罪产生，或者是说不讨上帝的喜悦，这样你听了会舒服一点啊！我就尽量讨上帝的喜悦啊！那我一下子把那个罪名呢套在你的身上的时候呢，你明天开始有忧郁啊的忧郁症啊，不可以忧郁。你要知道，这是一个上帝不喜欢的东西。你越忧郁呢，上帝越不喜欢啊。所以不要忧郁，不等于没有危机感啊，特别是。如果你不把我讲的话分清楚的话，不要忧虑啦，怎么都没关系啦啊，不用计划啊，也不用筹备啊，什么船到桥头自然直了啊，一定可以搞定的啦。这个很危险啊，这个跟要不要忧虑呢是没有关系的啊。所以呢，人有危机感是对的嘛。对的啊，你熟悉对的，你为自己做计划，对不对？对，你不要只是听的，就想带回去啊。你跟你妈妈讲，不是都讲了吗？不要忧虑啊，你每天忧虑我考试考几分，工作薪水多少，做什么职位，什么时候可以买车，什么可以买房，什么时候可以结婚，不要忧虑。不是讲的，那明天你妈妈就来找我了。啊，你这么教的孩子不要忧虑，他现在树也不读了啊，什么都不做了啊，每天他可以开开心心过日子，啊，他很开心啊，那老人家就很伤心了，对不对啊？所以呢，好像我的儿子，啊，我说，人生短短几十年，对，几岁哦，今年。二十多岁的人，你跟我讲人生短短几十年，你老爹还没有讲这句话嘞，对不对？你爸我还没有讲这句话，你跟我讲人生短短几十年，啊！但是有时候人在一种压力啊、挫折啊，你会有一种这样的思想，哎，人生短短几十年啊，对呢，这么认真干什么？对，不用这么认真，但是不等于你没有危机。啊，搞清楚先啊，计划一定要的。人是不断的追求更高的成就啊，不是叫你不择手段啊，不是叫你去啊伤害别人来得到你想要的啊，不是靠着你自己的本事，然后呢靠着上帝的恩典，上帝给你的力量，然后你会爬得越高，薪水越来越多，公司越开越多。对不对？但是没有足够的，不然的话，教会怎么生存？每个人来到教会的时候，是等教会给我十分之一啊，十一奉献给我啊，而不是我们给教会十一奉献。我们给教会十一奉献越多，教会就更容易做东西，对吗？除了教堂越大，事工做得更多，让更多的人能够听到福音。我信耶稣，好，这个是。靠着我们上帝给我们的恩典，我们才能够做得到的啊！所以如果你说，哎呀，人生短短几十年，算了啦，啊，所以得过且过咯，啊，随随便便咯，啊，
今朝有嘴，今朝无罪，就是多一点算一点，这是不行，不跑上帝许愿。然后上帝说，你一定要尽心尽力的，做了请爱主，还要爱你的工作，爱你的这样的爱的事业啊。所以先处理掉这个问题啊，不等于没有危机感 ，OK？ 好。耶稣呢告诉我们说，不要为饮食和衣裳忧虑。我们常常忧虑的东西呢，就是吃啊、衣食住行啊，啊、哦，衣食住行。那在圣经里面呢，他讲不要为生命忧虑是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这两个东西呢，都是满足你的需要的啊，但是你不要去忧虑它。今天啊，今天这个时代，还有没有人是没有饭吃的？有吗？还有人饿肚子？啊，在巴达林加亚已经很少了，马来西亚也很少了，哦，特别是啊 MCO 之后。啊，那个机场那边啊，出国的人多到啊，你无法想象。因为已经存了两年的钱，没有地方花了，对不对？然后你在那个online卖东西那个场合，你买也买不了多少嘛，对不对？我告诉你啊，我那时候买的鲍鱼罐头，到现在还在。那时候买的时候看那个日期啊，是它的。expire 是23年嘛，啊，23年，说还可以啊，23年一瓶吃就完了嘛，对不对？到现在还有，真的不够啊！基本上很少人说没有钱用，不只是说不够饭吃，好多人这样讲。这个年代还有什么人说等一下上位之后呢？我要找一个人来沏餐，因为口袋没有钱了，不够饭吃。等下我就找人，他回家的时候呢，我就跟他，他应该吃饭了吧，对不对？我就沏餐咯。有没有不需要嘛，对不对？每个人口袋都有足够有余，还可以请别人吃饭的钱啊。所以呢，你忧虑吃什么呢？就是等下要吃什么，很贪念。阿蒙，还是吃巴不得，太油了，不要了。板面还有淀粉，然后要吃什么？鲍鱼，很难消化，很难消化啊！所以你忧虑的并不是说你等下没有饭吃，而是你忧虑的是什么？啊，然后呢？最近我们不是最近啊，我们在啊。教会上会了之后呢，都会啊，一般弟兄姐妹呢去啊吃饭。当然我们不会是去什么高级餐厅啊，我们都是去那些咖啡店嘛、啊，啊，那我们就会谈天嘛、啊，然后常常都会关到，因为都是50多岁的人嘛、啊，都会谈到退休之后的生活。啊，有一些人就会算了、啊，哎，政府讲啊，如果你的里面呢有。200-300,000，就可以才有资格退休啊！如果有200-300,000，才有资格退休。然后每个人就投诉了：“哎，你又搞错了，这算什么账呢？啊，240,000怎么退休呢？没有可能的，240万你才考虑退休，对不对？”他讲一个月1000块钱，1000块怎么会用啊？一个月1000块啊？没有办法生存，你以为你在格兰丹呢？韩国里面是不是？我那天从我很少在SSU吃饭，那天晚上我就去了那个Bank 对面的那个一间角落间的咖啡店，原来每一个东西都9块钱，晚餐米9块钱，咖喱米9块钱，干薄乳米蛋饭9块钱啊。真的。
盘间在 MCU 之前，你六盘也挣得到吗？挣得到。现在钱过去要多了，真的要用印证它出来。突然间，那个，但是呢，我们还是能够去应付这样的生活。所以呢，也就是说你们不要忧虑，吃什么穿什么。基本上，可能在耶稣的年代，或者在很贫穷的第三国家，他们真的是忧虑。但是今天，如果我在这个场合跟你们讲的时候，你们忧虑的呢是。不要再吃不费了啦，就是我在十年前我很喜欢吃不费的，然后最近这几年呢，我常常告诉我的孩子，你不要再提议，千万不要再提议吃不费，因为你一提出来的时候呢，很有吸引力的，对不对？还没吗？提出来的时候很有吸引力，很想的，但是吃了之后呢，有没有后悔？坦白说，有没有后悔？180对不对？你在吃的时候啊，你不吃回本不甘愿哦，对不对？吃一吃太多呢，一离开那个restaurant的门口呢，就没有这边吃呢，太饱了。所以呢，我的家庭呢有一个，我们去那个日本的大叔啦，直接讲，他说啊，我们有一个定论，晚上不要去吃米糕，中午。吃米卡酥，吃饱了，晚餐吃不了，儿子，吃到这样的一个地步，我告诉你，年轻人的没有问题啦，有本钱啦，就是我是跟着他同辈，不是同辈了啊，有很多都比我上了年纪，我们不会去考虑吃果费，对不对？所以呢，你要知道这个年代呢，你根本是不再忧虑你是不够的，你要担心的是你太多了，太多了。所以呢，到底你多少钱才能够退休呢？你要的其实，你越想你越忧虑。他们也包括医药费啦 ，OK， 有保险啦，有保险要给保费啦，然后一年要去旅行多少次啦，啊。然后儿子、女儿，现在的年轻人，我告诉你啊，结婚都是靠背啊，靠爸爸妈妈的，是不是？他要装修屋子不够钱，就爸妈就靠背了，靠背靠屋就是啊啊，买屋子的时候也是爸大声一点，买屋子爸靠背，靠爸爸靠妈妈的，你又担心吗？如果这样的人。也要为他们准备一点啊，然后娶媳妇啊，娶媳妇跟大臂啊，对不对？啊，娶媳妇的时候又要，所以你会越想越多，什么时候才够存？但是呢，你担心的东西呢，基本上呢，你还是坦白说啊，足够有余。我不是说我说你们，还是足够有余的，对吗？阿妹吗？阿妹。啊，最大是的，还是足够有余的。但是呢，我们圣经在教导我们呢，不要再关心，太过关心物质的事和用，有没有再关心上帝的国度的东西？到最后会讲这一段啊。有一天呢，我们常说，人在天堂，而钱呢？人在天堂，钱在银行。就是我的长老常常说，因为我常常喜欢去旅行啊，我说我希望有一天我断气的时候，我的存款就喽，哈利路亚，对不对？我断气的时候，存款就喽，刚刚完美，对不对？希望这样吗？我长老说，如果你肌肉了，你还没有死嘞，如果存款肌肉了，你还没有死，怎么办？我说。上帝啊，不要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啊！你让我刚刚好就好了，你想得美啊！啊，你想得美啊！基本上呢，大多数的人呢都是用不完的。在下花木马先生说：“在下花不完。”对对对，你花完了吗？还没有花完的，一定花不完的。对不对？所以你看现在的我国儿童，这个是前几天的报纸，缺乏营养，饮食不健康，
他不是缺乏食物，现在的孩子不是没有的吃，而是吃的没有营养，还有不健康。通常我们去吃饭的时候呢，披萨总是所有的快餐呢，不会在我们家庭的套餐里面出现。这几个快餐店呢，我们从来不会进去的，只是他们想吃的时候呢，他们自己跑去吃。你叫我一个安哥跑去吃披萨哈了，不懂啊，可能我退化了，我不知道啊。巴塞林也没有去吃饭，可能你喜欢啊，可能有一些人可能喜欢，但是对我们来讲，真好吃。身高米饭啊，啊，身高米饭啊，能扛啊，就是你很难。对不起啊，这个是啊 ，OK， 这个是个人啊，个人啊，我忘了，个人。我们比较在乎的就是说，你到底吃的够不够营养，而不单纯的只是吃饱而已啊。但是呢，现在的儿童呢都是缺乏营养，而且呢，不健康的饮食，而且呢，那些东西又特别贵，就是特别贵啊。所以呢，这段的经文呢。师父在讲生命跟饮食，你到底注重的是哪一种啊？然后呢，身体跟衣裳，你注重的是哪一种？我最近听到一个姐妹的见证，她想她去看她的啊。他喜欢吃的东西就尽量给他吃，他喜欢喝汤就煲汤给他。但是他说这个老人家很不肯接受，他有一天要离开这个世界，所以呢他还有手上还有一些的产业，就问他说你有没有交代好，你会怎么分配这个东西。但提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呢，这个老人家呢就那有一天他离开了这个世界，怎么办？因为他跟他的先生很早就已经离开了，然后呢，那个儿子呢，基本上是30年没有见过面，所以只剩下他一个人。然后呢，我教会的这个姐妹，这个家庭呢，一直在跟他一起帮助他，在啊各方面啊，还没有他自己的老人家，所以呢。他们是说你最低限度你做一个交代啊，你要给你这个30年前没有见过的孩子啊是怎么样，到底那时候怎么把那个人找出来也是一个问题。那如果你他突然间出现的话呢，你是不是甘愿的把东西交给他？为什么会这样？我还是搞不清楚。那个老人家你知道，或者他还是不肯放下，不肯放下。好像我们中心有一个弟兄在今年1月1号去世啊，在之前呢，弟兄那个同胞去每天都去医院那边帮他冲凉啊、拉伸啊、照顾他，然后就问他这个 ATM 的密码是什么 ？ATM 卡不讲，死都不讲。放不下吗？就在心里头，就是那号码也不知道怎么安嘛。那个钱就让政府拿去吧，对不对？因为他也是一个人而已，有其他没有家庭，好吧？所以呢，你是足够有余的，我要告诉你这个信息，你不会缺乏。你当你离开这个世界见天父的面。你的钱还在用，但所以你要忧虑什么？我要讲一个重点是，你忧虑的是什么？衣服晒不干可以买一个很干净的，就是很多方法可以处理的。有很多的忧虑呢，是你啊不需要的啊，不需要的。
一个问题是欲望会令你呢越来越迷。你看啊，需求啊被满足了就消失了，然后呢你的生命进入更高的层次。你的需求是什么？衣食住行啊，最基本的东西呢你是会被满足的，每天都有饭吃啊。当你肚子很饿的时候，你很想吃果饭的时候，你一吃下去你就觉得哇太多了，对不对？你想要有一件漂亮的衣服，你买了之后你穿上去你就满足了，对吧？但是欲望呢不一样的，欲望呢它会让你想要更多。比如说我没有牌这名牌，我也很喜欢名牌，但是呢有人会不择手段啊，为了一个苹果手机把你的肾都卖掉，有没有？有没有？你不要以为中国才有哦，这个是好像是只有中国的，就是什么 iPhone 14一出的时候的屏幕少了一点，对不对？你还有几个屏幕可以卖，对不对？你是无止境的去追求，然后呢你不择手段，很恐怖的，就是你包括你会伤害别人，为了买一个手机呢跟你的老爸老妈翻脸，有没有？不给你钱的话你翻脸，不读书啊，赖死，用尽各种的手段呢，只希望能够满足了你这个欲望啊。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处理很多很多这样的事情呢，在我们周遭都会发生啊。所以呢，所有的名牌啊、包包啊，会越存越多啊。有些人有一间房间，特别房间就是全部放那个包包，对不对？我昨天看了一个小红书，有一个应该是一个很有钱的人，他有一个很大的车库来的啊，那个中国的一个网红访问他，他讲他有百多辆的车，司机的数目忘记了。一个人当他有一百多辆的车的时候，他还会记得吗？他一定不记得了。可是当然他可能他是拿来做生意啊，或者是他真的是钱多到啊，他可以拥有私人的车库，然后有几层楼的，他的车呢可以坐电梯上去上面绑定的啊。那如果你是因为要满足你这个欲望让别人受到伤害的话，那你就是不断的在这个不利的世界里面不断的当中让更多人受到伤害啊。好了，所以呢不要为隐私和异常性忧虑。当你付的只剩下钱的时候，就是我们什么东西都没有，你以为你只拥有你想要的东西，然后上帝你也不要了，亲戚朋友你也不要了啊，所有关系就因为你的欲望想要得到更多，让这些人原本想要保护你的人都受到伤害。好，第二个，人生就是有欲望不满足的痛苦，和满足之恶之后又无趣，就是来看，因为不满足也很痛苦，对不对？当你满足了之后呢，又很无趣，对吗？当你买的那个包包回来挂在那边，拿了一次，拿了两次，你第三天你就想买另外一个，对吗？当你吃了这个好吃的东西之后，你又再想找另外更好吃的啊，无止境的，而且呢，它是一个很短暂的，很短暂的啊。第二个我要说的是，忧虑对你很无趣的啊。25节，你们哪一个人用思虑使受罪多加一刻呢？在这最小的事，你们尚且不能做，为什么还忧虑其余的事呢？你看啊，耶稣呢讲这句话的时候啊，
这里用司令是岁数多加一个呢？这最小的是原来呢，在耶稣的话语里面呢，他讲使岁数多加一个呢，是一个很小很小的事情来的。在这里呢，我们再一次的看到了耶稣呢，他掌管的是什么？掌管的是我们的生命。对他来讲，这只是一个他讲的未来的，是一个很小的事情。耶稣说，在这样的一个小事情啊，你都不能够做，为什么你还能忧虑其他的事情？所以呢，有时候我们的忧虑呢是本末倒置，好吗？本末倒置就是你应该去忧虑的东西呢，忧虑，反而呢，你去注重那些你根本不需要去忧虑的东西。彼得前书五章七节说，你们要将一切的忧虑卸给上帝，因为他顾念你们，可以免费的把这个重担呢交给上帝。我去日本旅行的时候，你说我们穷游啊，就是拿着一个旅行箱啊，去到那个景点就去打卡啊，看看，就是有时候要走进去很远嘛，那你那个拿个手环，原来他有一个箱子的，说拿开看，就是哇，看一下我身上麻痹30多块哦，一个小时放进去，那自己拖住那个包袱的话很痛苦嘛，就是你去景点打卡的时候拖着那个包袱挺麻烦，但是如果要放在那个里面呢，30多块麻痹，哇，我可以吃3碟碗他们的啊。这样算了，就是啊，到底要不要呢？但是如果你不要把这个忧虑重担交给他的话，你又很痛苦了，你要拖在那个行李了。所以好了，他就给他了，就是。但是呢，这边呢是免费的哦。上帝说，你把一切的忧虑卸给他就好了，什么拉盖学也好了，背包什么都好，你交给他，你自己放心去玩啊，放心去打卡，没有问题的。阿门吗？好不好？但是我们还是把那个抓得紧紧的，不肯放下来。不知道为什么，特别是我们基督徒呢，更加要活出一个荣耀的见证。最近在社交媒体看到一个认识的人，他讲他的老朋友从濒危大桥跳下来，应该前一两个礼拜的新闻。不是说有一辆车停在一个大桥的那边，原来是一个姐妹啊跳下去啊，然后呢，看到了原来呢，她以前是在一间教会里面做工作，可能她不是圣职的人员吧，不是传道，不是牧师，但是她是一个在教会里面做工的一个姐妹，然后在另外大桥里面跳下去，然后很多，如果你在想她身边的一些朋友。非信徒还没有信耶稣的，看到这样的新闻的时候，会不会对你的上帝产生了怀疑？哎，这个人已经在教会做工了哦，他是信耶稣的哦，为什么他是在跳楼呢？在跳海呢？啊，我觉得我的思想很奇怪的，我在想这个人啊，他把车放在那边，然后他要去跳海的时候，他在想什么？不知道，可能像不够。不过李文家这个，他可能有忧郁症，不知道啊。但是我们心情很不好的时候啊，我们会跑去海边，有没有？看着海阔天空，就是心情就会开朗了，对不对？就到底是不是真的，我不知道了，因为我很少心情不好。但是你看那些小说啊、电影啊，就是他心情不好的时候，他会跑去海边嘛，对不对？好，海阔天空。然后在那边喊大声啊，喊了3声之后呢，给充电了，没走了，就是。我想这个姐妹哦，她跑到濒危大桥哦，不是海来的吗？她应该看到的是海阔天空啊，对不对？然后她应该对着那个海喊大声，然后上车走了，没事吗？原来海阔天空是骗人的。不过不要试。心情好不好，祷告上帝啊，那你把你自己的问题，把一切的忧虑卸给上帝啊，你就要赏赐。
驾车一辆车跑到边边大桥很远，我这边就被害所敲了。轻的枪，轻的枪，更快跳下去了，因为前面跑两年，可是你更跌死了。你标示了，标示了，就是开玩笑，标示。我在想，为什么人会绝望到一个这样的地步？不知道，你既然连死的那个勇气都有了，为什么你没有出生存下来的勇气？但是我们不是当事人，但是我们是一个有耶稣的人呢。我希望我们能够是掌握到强强的一个后盾呢。耶稣永远成为我们的帮助，成为我们的依靠。所以我们将一切的忧虑呢献给神，他会顾念我们，就是他给我们一个应许啊，可以说是应许。哈佛心理研究室曾经对人的教育呢进行过科学的量化统计分析的，发现呢，人类似乎呢有99%以上的忧虑呢是毫无必要的，毫无必要的。所以你要知道啊，这个哈佛心理实验是很著名的哦。然后呢，99%以上的忧虑呢是有必要的。Amen。99%你想清楚啊，99%是没有必要的。所以你还有忧虑吗？没有。有啦，1%啦。衣服要淋雨了，快点啦！衣服要淋雨了啊！99%是没有必要的。然后呢，40%的忧虑呢，是对于未来的担忧啊，未来还没有发生的，不知道会不会发生的。但是你现在开始忧虑了，我的孩子找不到，找不到一个好老婆啊。危险的，现在他到底在找老婆找老公也不知道了啊，对吧？现在的男孩子不一定跟女孩子结婚的话，所以担忧的话，未来的事情你要担忧啊，没有什么未来的事情要担忧，还有什么未来的事情担忧的是什么？未来有没有饭吃？对吧？大家都有饭吃的嘛，啊，然后你还担忧什么？担忧衣服不够穿吗？上次有讲过吗？有，你的衣柜里面，衣柜里面找到完还是缺一件，就是你要找的那件没有，是不是？99件都在里面，为什么没有嘞？哦，还有一件那件看到的在那个猫那边，还掉在那边，就是缺那件而已，其他的都有了啊。所以呢，你。还有呢，就是30%的忧虑呢是过去的事情，过去它已经发生了，它已经发生，你还忧虑什么？你要欠债已经欠了，对不对？啊，你做什么都好，那已经是一个过去的事情。但是呢，你还有30%呢，你是这样的忧虑的啊。还有22%的忧虑呢，是因为什么？因为微不足道的小事，一个小事情来的啊，微不足道的小事情，你让你忧虑。刚才吃的那个爸爸妈不给哦，哇，等下会不会心肌梗塞哦？你又要吃了，对不对？吃了这么肥的东西下去，然后你又发胖，你又怕心脏病发作，是不是？所以你在想这些东西啊，是不是我们常常在这边困扰着我啊？你看，只有48%的忧虑来自个人无法改变的事实，48%还好吧啊，无法改变的事实就是说大家认命了，啊，我的爸爸是一个码头工人，算好哦，我姓李嘛，为什么我不是雷大型的宅呢？有时候发梦啊，你很没有钱的时候，你发梦啊，你说啊雷大型的宅陪我啊，对不对？那个是无法改变的啊，无法改变的啊，用有没有人想自己不是现在的，那个是旧的，我必须把我这个棘手的问题抓不到。有没有人想女孩子想我是男的就男的，或者男孩子想哎呀我是女的就男的，没有感谢上帝，我们都不会落入那个圈套里面嘛。啊，你不要急着啊，你是我贵辅导的，对不对？不是，我就想
变的是谁？他不用去留意，头发白了，非常黑嘛，对不对？我今天我不敢查那个东西，你知道吗？我一查上去啊，我的头发一般是白色的，你知道吗？所以我有熏啊，是吧？该做这样子看不出来，就是基本上还看不到我的白头发嘛，对吧？啊，那个是可以改变的事实，我不能有什么担心的啊。但是我已经决定了，我不要把头发了。我上次跟你们讲嘛，我的孩子害我，他讲爸爸你这样子我很老了，看到我很老的啊，就我就三个喽，那你还可以按，还可以年轻一点的，所以染头发染头发。那时候他挑战我，跟你们讲他挑战我，如果我染头发的时候他剃光头，当然了我也不是很难剃光头啊，所以我染了头发我没有逼他剃光头啊。好，有一些东西能改变，有一些没有办法改变。你爸爸妈妈是谁？就是谁啊，没有办法改变。你是什么种族？对吧？可能是华人，或者是洋人，或者是犹太人，那是没有办法改变的。然后，如果你是男的，你就接受你是男的，不要把它变成女的。啊，如果你是女的，就好好做准备，好不要变成异性，好这样就过去啊。好，啊，最后剩下的就是四八仙来着。哦，原来你现在做错的事情在留意只有4%，这就还好了啊。所以呢，可能如果现在的话你们还有一收衣服了啊，如果淋到了放进洗衣机里面再重新再反过一次啊，然后跟你的老公跟你太太商量一下啊，两个很感情啊，那就不用努力了，这就容易解决了啊。好，其实我就在问啊，你们教会聚会到几点啊？我还有这么多次我不知道，我就讲十一点半，可以，我要到十一点了，继续 ，OK， 十一点半了，好，OK， 然后再下来第三，讲完了第三堂，你们不要求是什么或什么，也不要挂心，这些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们必须的这些东西呢，你们父亲知道的，你们要求他的国和他的东西加给你们。你觉得富的只剩下钱，还是穷的只剩下神？你还剩下一样，你要给哪一个？什么都没有了，只有钱而已。还是什么都没有了，只有神？啊，基督徒一定讲不要钱啊，对不对？不然的话，等下牧师要辅导你啊。什么都没有，只有钱。因为我们有信心知道了，当你把自己献给神的时候，他会供应你就是需要的啊。而且任何的财富呢，真言讲得很清楚的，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所以如果你所得到的那些东西呢，会让你忧虑的话呢，那没有平安啊，是吧？得到的东西让你没有平安啊。所以你回去呢，把这样的橄榄的东西想办法做一做，因为放在橄榄里面你很不安心啊，对不对？怕贼来偷吗？或者是那个橄榄把你搬走了怎么办？就是有担心，里面有几粒罗勒索啊，还有什么名牌的东西在里面，然后你担心啊。如果那些东西耶和华所赐的福呢，是能富足，没有加上忧虑。所以你知道那个东西，如果有一天被偷就偷了，啊，一天没有了就算了。那如果那个东西不见掉，你会去跳楼的话，你提早把它交给我，叫我去帮助你会去跳楼，这个你还要谢谢我吗？对不对？啊，如果那个东西让到你不能够很平安的话，你可以选择不要东西，不要这个东西啊。太多的是因为你忧虑造成的啊。有一个人刚刚出城的时候呢，他迎面看到一个死神走过来。当看到这个死神的时候呢，他就问他：“你来做什么？为什么你要进入我们的村？”那个死神说：“我奉命要进村啊，100条命。”那个人没有办法，赶快跑回去村里面，大声的宣布：“各位，相信。”小心，我碰到了死神，他有个任务
三天之后，那个村里面死了一千多人。那个人去找那个死者，你明明讲拿一百条命，为什么你拿走了一千条？那个死者说：“所以，讲清楚哦，我成熟过人，我拿一百条命而已哦，那还有九百条命呢？”全部都吓死了，真的，全部忧郁而死。会不会死神身上啊？死神没有要他的命的，他自己把命给了死神。所以这个故事告诉你，不要太过担忧，要来的自然会来，对不对？你阻挡也阻挡不了，你没有办法使你的寿命加多一刻。但是呢，只要你这个人的生命是属于上帝的，你的生命是属于耶稣的，早一点说话好不好？突然间三点钟喝完茶的时候，老板娘今天提早放工，全部都放工，三点放工，开心吗？开心吗？心老板不要了，我要做到五点啊！对不对？意思是这样嘛，对不对？如果上帝说让你存留到这里而已。就安心快乐的放工，做基督徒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思想。如果上帝要让你走远一下，你就放心的走，其他的东西他会安顿好，对吗？如果上帝不让你回家的话，你跳过一条死路，那时候还没有到啊。不然的话呢，你就猛查查的，人家要拿一百条命啊，为什么你要送上去呢？未必选中你的嘛，好，所以呢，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呢，就是你把自己献给神，把自己啊，你要想到这句话，你把自己献给神的意思是说，所有汤巴拉，哦，那料汤巴拉上吗？那包括什么？你的孩子啊。你的公司，你的产业啦，你漂亮的太太，有英俊的老公啦，就是所有的东西都要献给上帝。就是说，雷摩瓦西提，你没有讲话的权利了。你记得那个把东西卖掉了，现在那个使徒行传里面的，结果他死掉了。上帝说，你既然要奉献，就奉献到完，为什么要存一点收起来？对不对？结果连命都没有，为什么？要来要，对不对？那个故事是一个很好的教训，你既然要奉献就奉献，所以呢，把自己献给神呢，他这里是说，你们要先求他的国，他的义。如果你看马太福音的话，他有讲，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我想问各位，他的国和他的义是什么东西？圣经里面讲到神的国，神的义。国是什么国？国是一个有国王、有政府管理的，对不对？啊，它是一个上帝的国度啊，所以你要求的是什么？求上帝的国度。好像在八月十二会投票周选啊，周选的时候你会去投，你会为这个国家负上一个责任啊，因为你要在这个地方生存。请一个你要的一个政府出来，啊，然后上帝的国的意思呢，就是说你要投身、委身在这个上帝所掌管的这个国度里面。然后他的义的意思是说，每一个国家都有他的法律，圣经里面的律律典章。好，今天讲国策的律律典章，他的义呢，就是说他所交代下来的事情，包括了摩西讲的那个十诫。都包括在他的国和他的义里面，所以马太福音都会讲，你们要先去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呢都要加给你们的。意思是说，如果你是生你在上帝的国度里面的，然后你遵守他的法律，不闯红灯，还未不超过二百，你不超过二百吗？我不敢讲啊。你在这个的被。上帝的国度的里面呢，
个他的要求，他的条件，然后呢，这些东西呢都会加给你，好、哦，所以呢，这个圣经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应许来的啊，所以呢，到这里的时候呢，你要知道的就是一个应许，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付出。是圣经里面一直以来的教导，是比受更多的苦。在最后呢，你要想到呢，你不单只是为自己的东西去烦恼去忧虑，你要为别人的需要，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我的责任。大家懂吗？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我的责任，我可以做些什么？当这个人这么缺乏，这么需要，不单只是在物质方面。可能他需要一个人聊天，他只能需要一个人陪伴。你在这一方面都可以付出，啊、哦，所以有一些教会里面有很多老人家，那些牧师说很兴奋的，因为老人家他居然做不到其他的东西，但是他可以安静的祷告，他的祷告就是一个很大的付出，啊、哦，为整个教会为整个团体去祷告，那就是一个教会需要的东西，啊、哦。所以呢，每一个人你都能够为生，不再为自己所需要的东西去烦恼去忧虑、哦、因为太多的忧虑呢是你根本没有办法、去改变，你怎么忧虑它都不能够改变啊。关于更重要的东西跟你分享、又一点时间啊。在我们的需要上呢，快点啊！这个啊，多伦多跑马啊，这个 Maslow 的啊需求层次有五个的啊，一个三个啊。你不要去犹豫，你学会这个东西啊 ，Maslow 的啊需求。层次里面，你学到一个很简单的东西而已。我在想这个世界的东西来的，啊，心理学上的东西，都有听过吗？有读书的人都知道了。基本上，你不需要读心理学，你都会看到的。老师说，对。我在讲的东西跟圣经比较冲突呢。基层的阶段，安全上的需求，身体上的需求，能够吃饭、有饭吃，在一个安全的环境，这个是这个最基本的需求了啊。然后呢，尊重的需求，我刚才说了，你的需要被满足的话呢，会不断的提升，身体会不断的提升啊。所以你吃饭，你不要吃食料啊。有一些人吃饭这样，吃食料这样啊。所以呢，当你这一方面最基础的东西，在一个安全的环境有方式得到满足了，你就知道你人是需要被尊重的，你需要去尊重别人，活得像人一点，然后有一个归宿的需要，有家庭，进步教会很重要，进步教会很重要，它是你的家啊，这个，然后呢，自我实现，它是讲这个人很多，它是新起源运动的一个开头。但是我不认同啊！这个是在最高的层次里面呢，道德、创造力、自觉力、解决问题的能力各方面，你这个人呢，不能够讲他是圣人，但是呢，最低程度你是一个正人君子。OK， 这样子讲的话呢，如果我拿这个来教你的话呢，你又达不到圣经要的东西。但是呢，我知道圣经里面呢有一段很重要的。教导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套在这里，很容易的。看吧，耶稣呢被试探，是吧？他第一个试探是什么？第一个试探，石头变食物，对不对？这个是不是人最基础的需求来的第一个层次？耶稣有没有妥协？没有妥协，对不对？耶稣没有妥协，他讲你把石头变成石头，耶稣没有妥协，因为是耶稣自己能够满足他的需要，他不上这个魔鬼的当。第二呢，从殿顶跳下去，然后圣经有讲啊，那个天使会套住你的脚啊，对不对？
那如果耶稣呢跑到那个殿顶跳下来的话呢，那些犹太人即使不承认他是神，也会佩服他，也会为他鼓掌，对不对？耶稣不上天了，对。然后第三个基本的需求呢，被尊重的自我，自我实现。耶稣说：“不可试探主的事。”他永远呢，把上帝的教训教导放在第一位。所以呢，当你用这个 Maslow 的这个需求理论来讲的时候呢，这个是最基本的需求来的。耶稣能够满足我，对不对？然后呢，尊重的需求，耶稣当我们，我们耶稣称我们为他，我们上帝，我们是上帝的儿女，阿门。啊，我们是他重价十字架上买赎回来的重价，就是这个我们已经很肯定了，我们是一个有尊荣的祭司，圣洁的国度啊，这个是我们的身份来的。然后呢，你不断的这样子下去，归宿一个教会，承认你是上帝的儿女，然后呢，你的生命呢与上帝相依了。阿门，阿门。正人君子呢，是当你的生命呢跟上帝相依了。所以呢，你说你忧虑这些东西没有吗？你不够吃吗？你没有人关心的人爱你吗？各方面的，当你去跟着耶稣的教导的时候呢，这各方面你都能够得到满足，而且你丰富有余，你就能够去满足别人的需要。跟随宗教呢是一条很宽，它是一个宗教，你可以满足自己的事。宗教，但是呢，跟基督呢是一条窄路。宗教跟基督不一样 ，in church 跟 in Christ 一样吗？不一样，不一样。你要 in church 还是 in Christ？Christ，Christ， 在基督里面的。你人在教会没有用的，你心里是在想一下吃什么。这个牧师这么长期的点几个字还没讲完的，是不是没有用的？你要知道你 in Christ， 基督给我什么东西啊？所以呢，你在乎的是满足上帝的事情。OK， 好，最后用这段经文做结束了。诗篇四十二章讲：神啊，我的心切慕你，如露切慕溪水；我的心渴想你，就是永生神，我即时得瞧见神了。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里面烦躁？应当仰望神，因为他用笑容帮助我。我还要成长。这段经文呢，讲很容易，你看啊，他讲我的心切慕你，如露切慕溪水，好像那个露要喝水这样子啊。但是你知道背景，你就觉得不简单。谁写的这篇诗？大卫。那个时候发生什么事情？被追杀，被追杀很有可能，不奇怪的。我常常都被追杀了一天，30年前被追杀了。但是被追杀的是他的儿子亚沙龙，一个大卫 David King， 一个王，被他的儿子追杀。Hello， 老弟，可以接受吗？你的儿子，你的女儿拿刀来追你，可以吗？然后你还要唱诗赞美神吗？你不是说神啊，你在哪里？为什么我儿子要追杀我？对不对？所以呢，你可以想象，为什么大卫这么讨上帝的喜悦，对不对？他在这样一个王被孩子追杀的时的那个情况里面呢？他还讲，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里面烦躁？忧虑什么？应当仰望神，因为他用笑脸我还要成长。在这样的一个困境里面，你说你还要仰望神，你还要称赞他吗？阿门吗？要吗？ Yeah. 要吗？我听过一个笑话，以前我们中心呢，他讲见证了，他讲他已经
果我们这边在戒毒的时候呢，你会关在这个房间里面了。以前呢，那些流进中心，他的房间破破烂烂的，所以他那个人会跑掉嘛，所以拿一个铁链啊，一个铁链把他挡住，然后要关在里面几天了，多天。然后他讲他每天都听到那首歌的，他讲啊，用教练帮助我们，你没听过这首歌？啊，用教练帮助我们，啊，用教练帮助我们，有没有这首歌？有没有？看到他的脚，他用教练帮助我。那个是脚面，脚面。为什么他们还可以唱歌？用脚链帮助我，每天在那边唱歌。他用脚链帮助我，用脚链帮助我。他现在是611教会的一个牧师，611知道吗？有点教会611教会的一个模式。他讲他以前戒毒的时候，就是说他用教练，然后感谢主，生命得到改变。他知道原来上帝用笑脸帮助他。阿门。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让我们有这段时间呢，一起彼此彼此的来学习，主帮助我们生命是你的。我们所有的忧虑呢，都应该在你的计划里面，超过我们能力的，主要帮助我们不要忧虑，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掌控，我们只有把这个生命呢交托给你。我们相信你是最好的神，我们相信你会把一切我们所需要的都给我们。谢谢你天父，我们将也细心的把弟兄姐妹都交给你的恩手，用你的慈爱来说来牵引帮助他们，让他们每一天的需要呢都是充充足足的，帮助他们跟随你，终身跟随到底，因为知道你是他们的神。谢谢你，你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